好，继续关心慈济在缅甸丹英镇偏远乡村援建十二间学校的工程，没有因为学生的暑假结束而停工。当中有很多学校的地基工程，反而有很多的村民大家都一起来加入。虽然肩上扛着一大袋的沙石，但这几位村民依旧健步如飞。因为编号十八的托敦小学新建校舍工程赶着进行，学校前的小径路宽不到一米，村民只得靠人力将沙石一袋一袋运进校园里。村民知道慈济要来帮忙盖学校，很多人都抢着要参与，但其实他们不是想要打工赚钱，而是希望发挥自己的专长，为孩子的教育和未来贡献一己之力。为了感恩工地菩萨的辛苦付出，缅甸慈济志工从三月工程起建之后，也定期前往各个工地慰劳大家。这一天在阿銮素村小学见到这位才年仅十四岁的木工小男孩，一问之下才知他因家境困难而辍学，不得已只好跟着父亲在慈济援建的五个乡村学校学做建筑。上学对这些贫困家庭的孩子们来说是奢侈的愿望，但新明度却把自己想要继续求学的渴望转化成协助慈济援建学校的动力，让那些有缘上学的弟弟妹妹能帮他完成求学梦。大爱新闻王绿棉、茂昂白缅甸报道。